好，站在上面来。好，站着。站着。好，走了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全金属的啊，仿真破拆头啊，这一款是蓝色的，那么这里面还有一个黄色的，看到没有？黄色的颜色，哎，咱们拿出来看一下啊，对比一下啊，两个是不是一模一样啊？看看，非常的大啊，这是1:12的机型用的，然后这里面还有它的控制器，这是它的一个控制器啊，就控制哒哒哒哒哒哒的控制器啊，然后这个连接线可以连接到那个1:12的挖机上面啊。哎呀，70多斤重的挖掘机啊，来，咱们看看玩一下啊，来，油泵打开，好，给我挖一下啊。看一下啊，好，看看这力气怎么样啊？来，挖的满满，看看满满一斗。好，几块砖了咱不知道，咱们再加啊，来，再加。这是几块了？1块、2块、3块、4块、5块，这是10块了啊！来，前进，喂，哎，后退，我靠，差点倒了啊，有点费劲了啊！哇塞，3节臂啊，尼泊尔914，这是它的控，换这个控啊。然后给它加个声阻。没有太大理想和抱负，家人健康平安我已知足，虽是别人眼中。2022年很快就要结束了，这一年一半核酸，一半心酸，失去的是时间，收获的是疲惫，忘不掉的经历，回不去的昨天，忙不完的今天，想不到的明天，越不过的无奈，躲不过的虚伪，希望我们都能苦尽甘来，